Hello，欢迎来到水果冰摊，我是卡蛋。今天我们要来玩宝可梦剑盾的盾。上集我们来到了这个城镇，终于要来打幽灵系宝可梦的道馆。原本以为这个城镇会是妖精系的，因为我们一直遇到妖精系的老奶奶，没想到居然是幽灵系的道馆。老任真的是很会卖关子。我在想，可能下一个城镇就是妖精系的道馆了吧？那我们刚才打这个城镇，朔船竞技场，幽灵系宝可梦。你好，我是人人熟悉、人人爱的阿球阿球。这个超棒的精灵球，就送给包包好像有千斤重的你吧，球。沉重球。容易抽到身体沉重的球，宝可梦。使用沉重球的话，体重越重，宝可梦就越容易捕捉到。这对喜欢重量级的宝可梦训练家来说，绝对会是爱不释手的精灵球啊！啊球！哎呀，精灵球的学问真是太深奥了啊！球。培养宝可梦需要持之以恒。但适时的更换阵容也是必要的。都来到朔残镇了，请一定要打赢啦！是在电视上看过的人，那么多人都已经放弃道馆挑战了，你和你的宝可梦真是努力呀！哦，是新的道馆挑战者啊。我看一下这里有什么好买的，好像要来个一些。好，开始吧。吓人啊，道馆挑战者，你该不会是来挑战的吧？没错。好的，那么，请换上竞技服。没错。更衣室就在旁边。这个人好像有点怪怪的，好像被吓过好几次，吓得头发都白了。79号选手，加油哦！我会加油的。吓得头发都白的先生，哦，看起来好像叶巡林的眼睛。弹珠台，是吗？看起来有点像。让我来为你说明一下朔船镇宝可梦道馆的道馆任务。本道馆的任务就是要坐进杯子，一边闪避障碍物，一边朝终点前进。我来读一下设施说明书吧。顺时针转动。操控摇杆，杯子就会向右转；逆时针则是向左转。撞上墙壁时，只要快速的操控摇杆转转转转转转转，即可调整方向。总之就是要让杯子适度的转转转，一路转向终点。去吧，祝福你转得顺利。我感觉这一集会很头晕欸，嘿。好危险的感觉哦，有一种危险哦，好可怕哦！右转，左转，左转，右转，左转。哎呦，到了，哎。居然呢！我居然这里有一个人，要跟你战斗了。如果茶杯转得太快，道馆挑战者就会飞走。道馆训练家卡尔来挑战了，南瓜精哦！我可是有备而来的哦。
使出暗极要害，来个一级必杀吧，拜托拜托，耶、yeah! ，好爽，一级必杀的感觉真棒，有一种爽感，好爽啊！小木林，幽灵加草，然后就让卡蒂狗出来见见世面。小木林，哦，好可爱，我也想收服你，但是就是没有遇到你，没关系。来，很烫哦。我最了解的就还是幽灵系了。南瓜精，你那么多个南瓜精啊，那就一样用火系来烧烧你。他身上都是草加幽灵系的宝可梦，目前遇到的鬼面。已经来不及了，我已经要赢了。最后一集，火焰轮。哦，居然还有这招！没想到你居然学了这招，可是对我的卡蒂狗是没用的。来，最后一集，火焰轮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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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ang！ 哦，漂亮，打到了。再见，贝克之灵还帮我补血。看一下有多少钱，打赢了。要输掉我的意思，要飞走了。5000多块，不错，哇，快要破万，好爽。那什么东西？哦，不要，才不要，才不要回到入口处了，都已经到这了。冲啊！哦，那什么？天哪，好可怕、啊！好多手。哦，带我上天，来呢，敲啊敲啊！啊哈，我转不过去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困难了。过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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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去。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好难哦！过去，过去，我快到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啊！我不想再回去了，我不想再回去了！快快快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哈哈哈！哦，好难哦！我想要走远点，可以绕过你吗？啊，被抓到了！转啊转啊，你在转，转啊转啊，我也转。阴险的角色，哦，是老奶奶。太阳珊瑚，太阳珊瑚怎么长这样？该不会这一代的太阳珊瑚是幽灵系的吧？好惊讶哦，太阳珊瑚竟然出了幽灵系的属性。看起来好可怕、啊，碎裂铠甲，防御率降低，速度大幅提高，居然用了定身法，可恶！没关系，我还有其他二系的，我早就有准备好了。幽灵系一定会用定身法的，像那个勾魂眼啊，或是。诅咒娃娃都可能会学这招，我没有想到居然还有珊瑚。说了我才想起来，道馆馆主是戴着面具的。看一下我身上的宝可梦，目前的血量还可以，蛮满满的。我可以在这边录影吗？不行，可恶！原本想要在这边悠闲的录影，道馆馆主看到订阅觉得很火大，就想说：“哎、欸，
不是在挑战道馆，怎么在我这边录音？不好吧？老子就是要在这里录音，怎么样？这种爽感！哦，好危险哦！哟，让我过去，让我过去，让我过去！不要让我过来！我过不去，怎么那么难？不要，我不要进来，我不要进来，好难哦，我过不去，怎么办？好难，到底要怎么办了？哦哦哦哦，过过过过，还是我要到里面才行，进去看看啊。这边看会有什么状况？哦哟，原来如此啊！要从这边绕一圈，大费周章绕一圈。哦哟，好多好多，我感觉头都晕了。哦哟，哦，头晕目眩。最后一个人，你好，你好。难道说你知道幽灵熟悉的弱点吗？当然知道啊，哈哈，我可是幽灵熟悉的狂热者嘛。鬼斯通啊，好像舒服。我之前在那个原野那里遇到，可是。当时等级太低了，没有打赢。再见了，鬼之痛。虽然打你们我心很痛，但是还是要打，没有办法。欢迎你们加入我的卡蛋 family 哟。随风球，继续吧。我的狐狸是 VIP 耶，全场 VIP， 完完全全的从头打到尾。啊，中间有让卡蒂果出场一下，对。哇，你居然留了蓄力的招式，这样不就要蓄力三回合才有办法爆发？已经来不及了，拜拜。应该不会引爆吧？应该不会吧？好像是一击必杀才会引爆，我没记错的话。我的福大到37等。事实上，只要理解属性之间的相克关系，就能更容易的取胜了。拜拜哦，好多钱，6000多块，好爽，爽爽的，钱多多，多钱多好。我在讲什么？终于要打道馆，终点到啦，完成道馆任务喽！哇！好紧张啊，他该不会出夜巡灵之类的宝可梦吧？看那个眼睛就有点像夜巡灵的眼睛。幽灵系的小子，真是嫉妒你。我叫奥尼奥，欧尼奥，我要出招了。出招，来吧！道馆欧尼奥来挑战了。他派出了酷酷面具，居然派出这种没有进化过的。我直接用暗棋药还打，先不用几句话。游魂。直接把我的状态拿走了，我的特性，不没关系，待会特性就是一直换一直换了吧。来，再来一次，我被用定身法是不是？我刚没有注意看，可恶，没关系，我还有鳄鱼追击的。
恶意追击。二属系的招式可是学了三招呢，就是为了这里做准备的。卡蒂狗升到34等，迷你 Q， 我不换，一样。好啦，好可爱的迷你 Q， 我要来几句话。极具恶霸，我第一次要帮你做几句话，好期待！我要给你吃几句糖果，让你的体力变得更多。升级的几句话，好帅！无大道，好大只。极具恶霸，看起来很可怕。一级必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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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杀杀杀杀杀杀杀！特防降低了。哦，对，我忘记了，他有画皮。哎呦，突然忘记有画皮这一招，我真是笨，我在搞什么？突然忘记这件事情，我是多久没有玩游戏？啊！我居然忘记迷你 Q 这个特性，这是它的特色耶！天哪，这样子会浪费一回合几句话，没关系。哦呦，我刚才应该要先打一下再几句话才对，真是后悔，我好后悔，一种后悔，对。圆筒，看来待会偷到火要先休息了。没关系，我还有别的可用，可不是只有偷盗斧。迷你 Q 倒下了，哇，经验值超多的，随风球已经升到32等，待回来换蓝牙或是卡地狗都可以，等级升好多，我的定身哦，把它解除。魔灵珊瑚，我是不是还有一回合？好像没有。对，那就换。我记得没有，下一回合就结束了。学人都恶系的招式，我想，我很想让随风球上场，可是幽灵系对幽灵系杀伤力并不是很高。那就用主变拳好了，速度比较快一点，还有恶系的招式。哎呦，这样这样，我一定可以的，我一定要拿到幽灵系徽章。魔灵珊瑚，哦，好可怕哦！这该不会是刚才那个珊瑚吧？进化之后变这样，有点恶心，被我咬死。那也算是幽灵系就对了，新的幽灵系。可是这造型我好像没有很爱，可能看久就会喜欢了。耿鬼，哦，耿鬼。好，来替换一下。我想要用幽灵系面对幽灵系，虽然耿鬼的速度应该是蛮快的。如果他的耿鬼是胆小个性的话，我可能会比较慢。不过没关系，最后一次了，好，好寂寞，好可怕，好恐怖哦！应该让我引爆，因为一级把我打爆，引爆之后。还蛮刺激的，很刺激哦！我来自爆了，耿鬼超级巨化，用黑暗笼罩一切吧！哦，啊，好可爱哦，好可爱哦，好像城堡之类的东西，好大。
超级巨幻影优惠才影，让你逃不掉。哦，所以它跟 Mega 一样。哦，我的随风球，哇，就死了，就这样死了，可恶！我连自爆都来不及自爆呢，真可惜，自爆一定很爽。没关系啊，来用蓝牙，也是有恶系的招式。我要先把我那个随风球复活，这样待会才能吸到经验值。没有经验值，很可惜。哦，好毒好毒，我会中毒！不要啊，やめて，やめて。啊，好强啊！怎么办？啊，拼了！好惨！因为他攻击力太高，而且速度又快，跟鬼真的不好对付。没关系，我换主殿前看看，蓝牙就不救了，蓝牙等级够高了，不需要吸这次的经验值。虽然赛还是有点想要让他吸的。哦，几句话结束，那我就要救。你攻击力变低了，是个好机会。复活吧，蓝牙！我们用狗狗的二系招式来取得这次的胜利。哎，我没有属性受伤，居然还有这种事情！我靠，太可怕了吧！我的猪电犬就这样被打到了很多血，它是有多么强啊！好可怕哦！我用好一点的补血器，厉害伤养就决定是你。补满血吧，拜托拜托，满满满，好满好满，我没有攻击你，要以牙还牙什么东西啦？哦，讨厌鬼，跟鬼是我的，我一定要打赢你，然后收服到你，之后都要叫到那个原野那里收服所有的幽灵细胞。我赢了，胡大道居然升等了，好爽！成功战胜了，嘿，呦呼！虽然输掉的打击让我的面具几乎要掉下来，但我确实见到了你的实力。哇，好多钱哦！万呢？打赢这场真的超级多的，赚赚赚！我的萝卜好要进化了。好舍不得哦！最后再看萝卜猴的样子，长大了，变成什么泰山？轰雷金刚型！让我想到迪士尼的动画《森林泰山》。森林泰山。他要学什么招式？古籍。哦，古籍是什么招式啊？没听过。用打鼓来控制鼓的根部进行攻击，降低对手的速度，而且也有80点的伤害，太厉害了吧！我直接把木之徒刺换掉。于是学会了古籍，哦，好棒的招式！厉害，太强了！这是幽灵徽章，哦耶！我拿到幽灵徽章了耶，好爽！这季的徽章真的长得很特别。拼成一个圆形的，不知道会长怎么样子。加油哦！
耶，我打赢了，早死学习器77号祸不单行哦，太好了。幽灵熟悉的禁忌符，幽灵套装，赚到了。幽灵徽章很适，当然很适合我，因为我是幽灵系宝可梦的爱好者。我自己在讲，还忘记迷你 Q 会有画皮的特性，还敢讲？对了，我就是忘记了，对面。现在我可以添购更多商品，我来看一下有什么商品。咦？多了什么？什么看不出？哦，厉害商药，好商药之后的厉害商药，那就来买个十瓶，以后都用得到。没了，拜拜，马丹呢？再见了，再见了，阿球。砰！汪汪汪汪汪！索尼娅，小狗狗。我的来电汪叔很喜欢你呢。话说回来，你来的正好。听说逆传镇的遗迹果然是与加热尔的英雄事迹有关哦。不过现存的壁画是后人绘制的复制画。唉，我觉得你的眼光还蛮犀利的，所以想听听你的意见。轰隆隆隆隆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是不是从遗迹那里传来的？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来吧，来电汪。哦，该不会破了吧？因为早点的时候我在调查的时候，墙壁是有一个破损的状况。我还想，说不定破损的里面是真正遗迹的话，要跟他讲话吗？上面发生了什么事？该不会有什么神秘的宝可梦出现吧？总觉得在哪里看过，难道是道馆挑战者？没错，我就是道馆挑战者。发生什么事？这个人要干嘛？用力，继续破坏吧！我们要挖出许愿星。只要收集许愿星，徽章就会对我刮目相看了。彼得已经发疯了。大王铜像，你身为会长的宝可梦，有这荣幸为会长寻找许愿星，就应该从心里感到高兴。他疯了，我是待会要跟他战斗。那我可能，好，不管，就先这样，我先记个录。来吧，伤脑筋啊，是你啊，你是这么想的吧？现在还不迟，赶紧收集许愿星，让会长看上自己。你这如意算盘还打着真响呢，但我是不会让你如愿的，任何人都休想阻挠我。刚才那一集，我大概了解你究竟有多少实力啊。我好喜欢这种病态的讲话。
觉得有点爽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提布利姆啊，那我来换个电器，来。我看看，危险的预知，提布利姆发抖了。我的狗狗想要露营，那我赶快打营吧。先来电电你，电光。听说你好像怕电哦，麻了。太好了，哦耶，无法行动。哇，我这次没有让他打到我耶，该不会这一场他都没有打到我任何一下。好爽哦！谁叫你要那么机车啊？哼哼！歌德小童，那就要换我的卡蒂狗哦。我的卡蒂狗什么时候才能进化？好想赶快让进化。35等就进化了吗？卡蒂狗，加油，加油，卡蒂狗！我们来咬娃娃，娃娃长大了，更好咬到。哦，刚才应该用咬碎，用错招式，可惜了。咬碎的攻击力比较高。哦，我也说了，使不出招式，那正好。不会吧？这场真的没有让他打到我。天哪！我帮赫普报仇了，赫普，你有看到吗？我帮你报仇了。谁叫你要欺负我的朋友？虽然朋友很烦呐，但是我是不会让别人欺负他的。只有我能欺负他。啊，我没有带水系的耶。啊，我想想看，千灵奇袭不知道有没有用，不然再试试看。我来试试看，希望不要被打死。我要为会长而胜，岂能让你妨碍我的生存之道？小活马，这是你最后一只宝可梦吧？那我就来用个自爆。哦，幻象光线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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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混乱嘛！自爆，200的攻击力，可惜啦。没有打死你，我刚应该用潜灵奇袭会比较有用，是不是？我直接换轰雷金刚鹰，我的小猴子进化了，好怀念以前的红萝卜样子，我喜欢红萝卜的样子，很可爱。为了吸到经验值，还是要让你复活。该不会这个小火马是幽灵系的吧？看起来有点像。我还没有查到小火马的属性，竟然还不血，可恶！没关系，我直接用拍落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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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火马倒下。咦，怎么样啊？这个傲娇男，腹黑傲娇男，我赢了。你要说是你让我的，这一定是哪里搞错了、啊、我要求再来一次，我不想再跟你来一次，我不想跟输家打了，怎么办？谁叫你要欺负我的朋友？赫普变成这样都是你害的，这为什么要阻挠我？我荣获了会长的推荐，是迟早会战胜冠军的训练家。我这肩负加热尔地区未来的经验，怎么可能会？比特选手，你说想要借用洛兹会长的大王铜像时，我还觉得纳闷呢。想不到你是为了破坏遗迹。比起一千年后的未来，区区一个遗迹算什么啊？凭你这比甜甜香气还要甜嫩的想法，真的能补助会长吗？
你够资格当他的秘书吗？疯了，比特，这话实在是难以启齿，但我真的很遗憾。没错，我是在你还年幼的时候看上你这个孤独的孩子，为了让你发展天资，也曾资助你上训练家学校，就是为了让你想起从前的自己，才会给你这个机会。但是像这样破坏遗迹的行为，表示你对加热尔没有爱，像你这样子的选手不配参加道馆挑战。我会决定该如何处分你，你先回全关室去吧。我忘了眼睛张得那么大。你这是在开玩笑吧？要是我丧失了资格，就代表你挑人时看走脸了。如果说这里有100种选项，这是做了最糟糕的决定。比特选手，你收集到的许愿星就交给我保管吧。活该啦，活该，谁叫你要欺负赫普。真希望赫普能看到这一幕。索尼亚、卡坦，抱歉让你们无端被卷入闹剧了。虽然这样子的理由失去一个挑战者实在是令人感到遗憾，但是比赛就是要公平啊。在比特选手对战时，我曾听到实况解说提到过，因为当年会长收留了无依无靠的他，所以他立志要为了会长奋战。唉，已经没事吧？看起来好像有事，已经裂了痕，破了，好危险哦！反正里面有东西耶，竟然神兽。太惊人了，结果反而他把真正的遗迹挖出来，太厉害了，立了大功。好吧，原谅你，哼，看你也蛮可怜的，在这种生长环境下，本来人的心就会扭曲了。我觉得应该不能算说他活该，因为比特还是彼得这个角色也算蛮可怜的啦。嗯，意外的发生竟然让遗迹内部重见天日了。这座遗迹呈现的是什么样的加热尔传说呢？剑与盾。没错，那两尊很像是宝可梦的雕像，比英雄都还要耀眼，而且还带着剑与盾，就像是这两只宝可梦才是使用他们的主人似的。还有什么令你在意的地方吗？和碧潭描绘的一模一样。没错，看起来是有两个英雄，但这么一来，含羞包旅店英雄的雕像又为什么只有一个人呢？难道是训练家吗？比起英雄雕像或是古老的碧潭，这座遗迹拥有更久远的历史，它呈现的应该是更真实的内容。也就是说，盾也是宝可梦，一定是这样的。随着时光流逝，传说中提到的剑与盾与被称为剑与盾的宝可梦渐渐被人们混淆，然后在历史中销声匿迹了。其实英雄是两个年轻人，剑与盾分别是不同的宝可梦，但是传承真相的遗迹却被隐瞒在满是艺术气息的壁画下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信咯，多亏有你，说不定我有了大发现呢。来，我把这些分给你，
接下来的道馆挑战就在五之镇吧，你也要好好的加油哦。活力碎片，先赚4000块哟，好爽！哇，大家都来看了。哎，怎么样啊？内，英雄指的原来是人类和宝可梦吗？哎，还是被毁之前更有艺术气息。被毁之前好像是小孩子喜欢的吧？哦，最喜欢这样子的感觉，好帅哦！正在调查遗迹真相的索尼亚，原来是木兰博士的孙女吗？哇哦，真是太意外了！没想到这样子一搞，反而拿出了真正的遗迹面貌。走喽，嘿，我们下一个就是要到五之镇。今天终于打完了邪恶的道馆，幽灵西堡道馆。我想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结束吧。我要上班了啊，这次比较慢点，是不是？只有打完道馆，那跑了一点故事剧情，就结束这一集。好啦。先这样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底下订阅或是留言哦。